川雅安市庐山县发生里氏七级地震后，娱乐界的各路明星纷纷行动起来，捐款捐物，以实际行动表达爱心。21日凌晨，杨幂在微博上传了一张捐款20万元的截屏照，并称希望和刘恺威共同捐赠的20万元人民币能够在第一时间传递到需要的人手中。此微博发出后，不少网友力赞杨幂的公益行为，但也有网友认为截图界面上文件保存的路径竟然是在 C 盘，而且名字还叫做无标题文档，实在令人匪夷所思，进而质疑杨幂所谓的捐款凭证可能是 PS 造假的截图。不过21日中午，有微博对杨幂的截图进行了澄清，并解释称招行的网上支付在交易完成后确实会转接到 C 盘的一个文件，经警察叔叔亲自测试属实，更何况还有订单号，作假实在毫无必要。作为明星，一举一动都是众人关注的焦点，但非常时期还是希望大家多一点冷静，如果质疑过多可要吓退不少明星们的捐赠热心呀。优酷娱乐播报整理报道。经典汇聚，口碑之作，夏洛克带领超能少年杀出领界，优酷英剧频道重磅上线，算一英剧